大家好，今天聊一个听上去像科幻，其实科学家认认真真推演过的问题。在所有的平行世界里面，如果6600万年前那块小行星没有砸下来，恐龙没有灭绝，今天的地球上还会不会有你这样一个能坐下来想这件事的生物？答案我先放在最前面，因为它才是这一期里最值得你带走的东西。大概率不会，不只是不会有人类，很可能连一种会抬起头对着夜空发问的生命都不会出现。你的存在不是演化一路努力换来的必然结果，而是一长串本来完全可以不发生的巧合，恰好全部朝同一个方向倒下去的产物。这句话听上去像是在说你很渺小，但你听到最后就会发现，他讲的其实是另外一件事。这件事荒唐到近乎不讲道理，偏偏就真的发生了。而科学家给出的这个答案，可能会让你有一点不舒服。今天我就把这条链子一环一环拆开给你看。要看清这条链子，你得先回到6600万年前，那个时候的地球和你熟悉的这颗星球长得不太一样，没有真正意义上的草原，草这种植物还没有登上主角的位置。大陆上铺开的是大片的落叶林和针叶林，地面上附着蕨类和低矮的灌木。气候比今天暖得多，两极没有常年不化的冰盖，高纬度地区照样长得出森林。在这样一颗温暖湿润的星球上，住着一群已经把地表握在手里1亿6千万年的动物。霸王龙在北美的林地边缘慢慢走过，三角龙用头上那3根角和它对峙，长脖子的犀角类把树冠顶部啃出一条整齐的边界，鸭嘴龙成群穿过河谷，它们的叫声可能低沉到能传出好几公里远。整个生态系统运转得非常稳定，环环相扣，看不出任何要垮掉的迹象。这一点你先记住，后面要用到。一个健康的看不出病症的世界，正是这个故事最关键的起点。然后有一天，一块石头从天上掉了下来，你的大脑其实很难想象这块石头到底有多大。让我帮你换算一下，你站在地面上抬头看珠穆朗玛峰，那是海拔8800多米的高度，人爬上去要花几十天。这块石头的直径大约是珠峰高度的 1.1 倍，差不多10公里。也就是说，如果把它竖在你面前，它的上半截会整个捅进平流层。这还只是第一个维度。第二个维度是速度，它冲向地球的速度大约是每秒20公里。你身边最快的东西是什么？是子弹出膛，那个速度大概是每秒1公里上下。这块石头的速度接近子弹的20倍。把体积和速度这2个数字乘在一起，你得到的能量相当于在同1秒钟在地球上同时引爆大约10亿颗原子弹。这不是形容词，这是换算。更要命的是，它落下来的位置，撞击点在今天墨西哥尤卡坦半岛附近，那是一片浅海。这个细节非常关键，因为那片浅海的海床底下埋着大量富含硫和碳酸盐的岩层。石头砸下去的一瞬间，撞击点方圆几百公里的物质被直接气化，其中就包括数百亿吨的硫。这些硫被抛上高空，变成气溶胶，也就是悬浮在大气里的极细颗粒。它们才是后面那场漫长灾难里最要命的一环。今天我们还能在卫星地图上看到当年那道伤口，那个坑叫希克苏鲁伯陨石坑，直径接近180公里。6000多万年过去了，它的轮廓还清清楚楚地摆在那里。这里有一个细节，我希望你记牢，因为它是今天整期内容的母题。有科学家专门算过，如果这块石头晚到30分钟，撞击点就会落进大西洋的深水区。深海的海床没有那么多含硫的岩层，被抛上天的气溶胶会少很多，随后的降温和黑暗都会温和不少。恐龙很可能不会被团灭。30分钟，地球自转大约800公里，就是这800公里写定了这颗星球后面6600万年的全部剧本。你说这算什么？
这就是一道窄门。而今天这条链子上还有7、8道这样的窄门。撞击发生的那一刻，周边几百公里以内的一切直接气化，不是被烧焦，不是被压碎，是跳过了中间所有步骤，直接从地球表面消失。冲击波以超音速在大气里横扫出去，海面被顶起几百米高的巨浪。撞击点附近的温度和压力足以把岩石变成等离子体，被抛上天的滚烫碎石像流星雨一样重新落回大气层。摩擦生热把整片大陆的树木点着，从北美烧到欧洲，再烧到亚洲。全球范围内的森林在很短的时间里成片燃烧。你想知道这场火有多大？证据不在传说里，而在岩层里。在那一层沉积物里能挖出遍布全球的木炭颗粒，从美洲到欧洲再到亚洲，厚厚实实无处不在。同一层里还有另一样东西，一层薄薄的富含多的粘土，并这种金属在地壳表面极其稀少，但在小行星内部含量相当高。它就是这位天外来客留下的化学指纹，也是科学家最早锁定小行星撞击的关键证据之一。但真正把恐龙逼进死角的不是那一下撞击，而是撞击之后那场缓慢的持续的绞杀。地质学家给它起了个名字，叫撞击冬天。它和火山冬天是同一个道理，但规模更大，持续得更久。刚才那些被抛上高空的尘埃，加上全球山火烧出来的黑炭，再加上数百亿吨的硫酸盐气溶胶，一起在高空铺成了一层壳。这些颗粒太细太轻，沉降速度极慢，这意味着挡住阳光的不是几个礼拜，而是好几年。有研究认为，某些区域的遮蔽效应可能拖了几十年才彻底散尽。植物拿不到阳光，光合作用大面积停摆，地球平均气温在几个月内跌了超过10度，高纬度地区跌得更狠。你想一想，好几年没有阳光是什么概念？一株植物从发芽到结籽，往往就要几个月，连续几年拿不到光，等于好几代植物集体消失。地表的绿色是自下而上被抽走的。同一时间，大量二氧化硫进入大气，遇水变成硫酸落回地面和海面，海水表层开始酸化，海洋里那些负责造氧和固碳的微小生物大批死亡，海洋的底盘也跟着塌了。整场崩溃是全方位的，从陆地到海洋，没有一个角落能置身事外。食物链从最底层开始塌，一层一层往上传，靠植物为生的大型植食恐龙最先扛不住，成批倒下。植食恐龙一没，靠捕食它们过日子的肉食恐龙也跟着断粮，塌陷的速度快到不讲道理。在这种系统性崩溃面前，没有任何一种大型动物顶得住。道理简单但残酷，无论你多强壮，无论你是霸王龙还是三角龙，没有食物就是没有食物，而且体型越大的死得越快。最后的结果是，超过70%的物种从地球上消失，所有不会飞的恐龙全部灭绝。讲到这里，有一件事我要先帮你掰正过来。你可能和大多数人一样，心里有这样一个印象，你觉得恐龙在那块石头掉下来之前，其实已经不行了，已经在走下坡路。那块石头只是顺手推了一把，推倒的本来就是一个摇摇欲坠的庞然大物。但古生物学家手上的数据讲的是完全相反的故事。在白垩纪最后那几百万年的地层里，恐龙的物种多样性维持在相当高的水平，化石记录里不断有新的类群冒出来，看不到明显的全局性衰退趋势。确实有人提出过，当时印度德干高原的大规模火山喷发已经让恐龙承受了压力。这个说法有它的道理，但如果只有火山，没有那一下撞击，不少研究者认为恐龙的抗压能力足以撑过去，它们扛过更长时间、更缓慢的环境变化。所以那块石头做的事情不是踢走一个奄奄一息的老人，而是把一个正值壮年的王朝从中间硬生生打断。
你说，如果那块石头没有掉下来，恐龙还能繁盛多久？1000万年、1亿年，还是更久？没有人能给出精确的数字，但以他们当时的状态，再撑几千万年，完全谈不上夸张。而只要恐龙撑到今天，这个世界就会是另外一副样子。今天的地球上就不会有你。注意，这里的原因不是恐龙会把人类的祖先吃光，原因要绕得远得多。真正的原因藏在位置里，而不是藏在牙齿里。这一点你先放在心上。在讲清楚之前，你得先弄明白一件事：那场灾难里到底是哪一批动物活了下来？它们凭什么活下来？因为正是这一批幸存者，后来演化出哺乳动物，演化出灵长类，最后演化出你。而如果那块石头没有落下来，它们的处境会完全不同。活下来的这批动物，可能和你想象的不太一样，不是什么大型猎食者，也不是什么力大无穷的巨兽，而是一群在恐龙脚边讨生活的小型哺乳动物。它们大多数只有老鼠到猫那么大，平时藏在落叶堆里，钻在树根缝里，或者挖个洞躲进地下，靠腐肉、昆虫和种子过日子。你脑子里可以过一遍这个画面：几十吨重的霸王龙从旁边走过去，地面在震，而一只不到半斤重的小家伙贴着地缩在树根底下，屏住呼吸等它走远。就是这些貌不惊人的家伙扛过了那场把70%物种抹掉的灾难，然后演化出今天地球上所有的哺乳动物，也包括你。它们凭什么能活下来？有3个原因，每一个都很关键。第一个原因是体型小。体型小在恐龙横行的年代听上去纯粹是缺点，你打不过谁，抢不到好地方，随时可能被一脚踩死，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但在这场特定的灾难里面，它变成了最大的优势。道理很直白，大型动物每天需要摄入大量食物来维持体温和活动，一段时间吃不上就撑不住。而小型动物的需求要小得多，一只老鼠大小的动物每天需要的食物量大概只有霸王龙的千分之几。当食物链整体崩溃之后，环境里剩下的那一点残渣，对大家伙来说等于0，对小家伙来说却还够用。灾难里体型越大死得越快，体型越小反而越顶得住，这不是一句感慨。科学家从化石记录里读出过一条相当清楚的界限，在那次大灭绝之后活下来的陆生脊椎动物，体重基本上都在25公斤以下。25公斤，这条线画得非常干净，越过这条线的类群几乎全军覆没。你把这条线画在纸上，一边是活下来的，一边是消失的，中间的过渡带窄得让人心里发凉。你可能会问，为什么这条线画得出来？因为体重直接决定了一只动物每天必须吃进多少东西才能活着，这是一道很硬的物理约束，不讲情面。食物一断，最先被清空的一定是账单最大的那一批。第二个原因是食性杂，这些早期哺乳动物基本上什么都吃，昆虫、蚯蚓、种子、真菌、腐肉，能塞进嘴里的都不挑。平时你可能会觉得这算不上什么本事，甚至有点狼狈，但在那场灾难里，这份不挑食直接换回一条命。阳光被挡住之后，新鲜植物大面积消失，大型植食恐龙的食物来源被直接切断。但昆虫和真菌不一样，它们靠分解死掉的东西过活，在遍地腐败物的环境里反而大量繁殖。对于什么都能吃的小型哺乳动物来说，日子当然难过，但食物没有被完全切断，它们可以啃真菌，可以翻腐叶，可以吃昆虫，甚至可以从大型恐龙的尸体上撕下一点东西，就是靠这些平时算不上体面的吃法。它们熬过了那几年，放在平常这种活法上不了台面，放在极端环境里，它就是救命的本事。你留意一下这个顺序，不是他们先学会了杂食，然后灾难刚好来了，而是他们本来就抢不到好东西吃，只能什么都吃，结果这个将就的习惯在最坏的时候救了命。
第3个原因是夜行性，这一条可能是3条里最妙的。那时候的哺乳动物绝大多数在夜里活动，这不是他们自己挑的，而是被恐龙统治1亿多年硬逼出来的求生策略。白天是恐龙的主场，你出去就是送死，夜里才勉勉强强算安全。为了在夜里活下去，他们把嗅觉、听觉、触须的灵敏度推到很高，眼睛也针对低光环境做了长期调整。然后灾难来了，遮天蔽日的尘埃让地球陷入长达数年的昏暗。对于依赖阳光和视觉的白天型动物来说，这是灭顶之灾。但对于早就把黑暗当成主场的夜行动物来说，这种环境反而是他们最熟悉的那一套。你把这个逻辑捋一遍，会发现它讽刺到极点。恐龙把哺乳动物逼成了夜行动物，然后一场灾难让整个地球陷入黑暗。被逼进黑暗的那一方反而成了最适应新环境的一方。3个原因摆在一起，就形成了一层非常特殊的筛子。而这层筛子的每一条标准都不是为了应付小行星专门准备的，它们全部是在恐龙的压制之下被逼了1亿多年才磨出来的生存策略。恐龙把哺乳动物按在极限条件里，逼着它们成为极限条件下的专家。然后有一天，因为恐龙自己的消失，这些本事全部派上了用场。你说这算不算奇妙？压制他们的那一方消失了，而被这一方逼出来的能力恰恰救了他们的命。这是一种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味道，只不过下手的那一方已经不在了，接下来那道门就开了。恐龙一消失，原本被他们牢牢站住的位置一下子空了出来。白天活动的大型植食者的位置空了，顶级猎食者的位置空了，各种中型动物的位置全部空了，一大片一大片的生存空间等着剩下的物种去填。这些哺乳动物就以一种惊人的速度铺开去，演化出各种各样的体型和活法。有的走上草原变成大型食草动物，有的走进海洋变成鲸，有的留在树顶变成灵长类，有的钻进地下，有的飞上天空。这个过程在演化生物学里有一个专门的名字，叫辐射演化。意思是从一个起点出发，像光线一样朝4面8方铺散开去。他们用了大约1000万年就完成了地球历史上最壮观的一次扩张。1000万年是什么概念？人类和黑猩猩的共同祖先距今大约700万年，也就是说，哺乳动物填满全球主要生态位所花的时间，只比人类和黑猩猩分家的时间多一点点。放在演化史的尺度上，这个速度快得离谱，随便举几个例子你就有感觉了。今天的马祖先在恐龙时代不过是一种狐狸大小的家伙，今天的鲸从陆地走进海洋大约只用了1000万年，今天的蝙蝠在恐龙灭绝之后不算太久，就磨出了一整套精密的回声定位系统，每一样单独拿出来都是奇迹，而它们全部挤在同一波浪潮里发生，原因只有一个，恐龙走了。但你要留意这波爆发背后的逻辑，哺乳动物之所以能起来，根本原因不是它们突然变厉害了，而是恐龙的消失把位置腾了出来。你可以这样理解，如果没有那次撞击，哺乳动物就算再等1亿年，也还是那批躲在角落里的小家伙。这2件事完全绑在一起，缺任何一边都不成立。哺乳动物的崛起不是他们自己努力的结果，而是一场宇宙级别的撞击送到手上的机会。这里还有一个细节值得说一说，哺乳动物这波辐射爆发的速度快到有点反常。恐龙灭绝之后大约300万年，在演化史上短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在一段时间里，哺乳动物的体型已经从老鼠量级一路撑到几百公斤的量级，这个速度远远高过正常的演化速率。这说明什么？说明它们根本不是慢慢往上爬的，而是一直被压着。一旦压力撤掉，就像一根被按了很久的弹簧突然松手，一下子弹了出去。弹簧这个比喻我希望你记住，因为它解释了整件事的性质。哺乳动物那1亿多年
不是白带的。它们攒下了大量还没有释放出来的潜力，只是一直没有地方可以放。恐龙一走，压着弹簧的那只手松开了，剩下的事情就顺理成章。要理解哺乳动物在另一个平行世界里的真实处境，你得先搞清楚一个概念，叫生态位。简单讲，生态位就是一种动物在自然界里占的那个位置，包括它住在哪里、吃什么、什么时间活动，在食物链上扮演什么角色。你可以把它想成自然界里的岗位，岗位的数量是有限的，谁先站住了，后来的就很难把它挤走。就算你能力更强也没用，只要那个位置上有人，你就得排队，或者去找别的位置。这在生态学里有个正式的说法，叫竞争排斥。意思是两个物种如果对同一份资源的需求太接近，最后一定有一个被淘汰或者被赶走。同一个生态位基本上不可能长期赛下两个物种。你把它想成职场就明白了，新人进来想顶掉，老员工本来就很难，而自然界的这场竞争比职场残酷得多。输的那一方不是降级，是被自然选择直接抹掉。现在把这条规则套在恐龙身上，恐龙在地球上占了大约1亿6千万年。你可能对这个数字没什么感觉，我给你换一个参照。人类这一支从出现到今天也就200-300万年，恐龙存在的时间是我们的50-60倍。从三叠纪晚期崛起，一直到白垩纪末期，它们有极其充裕的时间，把地球上几乎所有好位置都占满，而且占得非常细。在开阔地上活动的大型植食者有犀角类，体重动辄几十吨，低头啃食灌木的中型草食者，有鸭嘴龙类和角龙类，追逐猎物的顶级猎食者，有霸王龙这样的巨兽，体型中等、速度极快的小型肉食者，有商齿龙和驰龙类，吃鱼的有棘龙类，吃昆虫的有各种小型兽脚类。你从上到下看一遍，会发现整个生态系统被各种恐龙分得密密实实，几乎没有留下缝隙，而且这个分配还能往更细的方向看。早期的大型犀角类用极长的脖子能够到高处枝叶，角龙类用锋利的喙啃食贴近地面的低矮植物。不同的恐龙在不同的植被层各取所需，尽量避免重叠，连时间也被分掉了。大型猎食者主要在光线充足的时候出动，一些小型恐龙则填进黄昏和清晨那2个时段。从地面到树梢，从清晨到黄昏，每一个位置都有对应的恐龙站着。留给哺乳动物的空间少得有点夸张，这不是恐龙有意为之，这是1亿6千万年慢慢磨出来的结果，是一套被演化、反复验证过的稳定体系。而且这套体系本身就自带排斥新入者的机制。在这套系统里，哺乳动物能拿到的位置全是恐龙看不上的那些。你想一想，地球上最好的草场、最丰盛的果树、最安全的栖息地全部被锁死了，连排队等的机会都没有，因为恐龙根本不打算让位。哺乳动物唯一的选择就是去恐龙不要的角落，地下的洞穴、水边的泥滩、树根之间的缝隙、落叶堆里的阴影。它们在这些没人要的地方待了1亿多年，硬是把这些地方磨成了自己的专长。夜晚是最重要的一条出路，白天是恐龙的主场，但大多数恐龙依赖视觉，到了夜里视觉优势大打折扣，反应变慢，爆发力下降。哺乳动物钻进这个时间缝隙，把嗅觉和听觉练到极致，学会在黑暗里求生。除了夜晚，还有地下密集的灌丛、树根之间的窄道，以及泥泞的湿地。凡是大型恐龙进不去的地方，全部变成了哺乳动物的藏身处。古生物学家挖出过一块非常有意思的化石，叫强壮爬兽。它生活在大约1亿2千多万年前的白垩纪早期，体重大概10几公斤，在当时的哺乳动物里已经算相当大只。你猜它的肚子里发现了什么？一只幼年的鹦鹉嘴龙，
也就是一只小恐龙的遗骸。这说明确实存在过能捕食恐龙的哺乳动物。但你要注意那2个字，幼年。面对成年恐龙，哺乳动物根本没有机会。这块化石之所以重要，不是因为它证明了哺乳动物有多强，而是因为它清清楚楚地标出了哺乳动物的天花板在哪里。整个中生代这块天花板一次都没有被真正打破过，已经是极限了。而这个极限只够对付别人家的幼崽。你可以这样理解，1亿多年的时间里，哺乳动物最辉煌的一次战绩是吃掉了一只还没长大的小恐龙。这个成绩单本身就是答案。还有一个化石证据更说明问题。白垩纪晚期是恐龙最鼎盛的时期，科学家在全球各地的这一层地层里挖出过大量哺乳动物化石，但这些化石呈现出一个惊人一致的模式，几乎全部是小体型，几乎全部以昆虫或者植物种子为食，几乎全部是夜行性的。你注意，是全球各地横跨上千万年，模式却高度一致。没有哪一种白垩纪晚期的哺乳动物真正跳出过这个框架。这不太可能只是化石保存偏差造成的，因为这个模式太整齐了。还有一个更关键的数字，哺乳动物最早出现在大约2亿2千万年前的三叠纪晚期，从那里算起，一直到白垩纪末那次撞击，接近1亿6千万年。这段时间里，它们始终是小体型、夜行，吃昆虫和种子，缩在角落。你想一想，这意味着什么？整个人类文明才几千年，而它们在1亿6千万年里几乎没有变过。很难找到哪一个时期，哺乳动物曾经真正冲破那道门槛，走向白天活动的大型生态位。门一直关着，而且关了接近2亿年。你可能会觉得，只要时间够长，总会有个突破口。但演化不是这样运作的。演化没有方向感，它不追求进步，也不追求复杂，它只做一件事，让活得下去的活下去，让活不下去的消失。如果在夜晚的角落里能活下去，就没有任何理由把命压上去，跑到白天那个满是牙齿的世界里挑战，因为那样做意味着极高的死亡风险，而死亡风险在演化里是会被立刻结算的。换句话说，如果没有外力打破这个格局，哺乳动物会永远待在角落里，而且越待越深，越来越小，越来越依赖嗅觉，越来越擅长黑暗，一代又一代把角落里的生存技能打磨得更精致，但绝对不会自己走出来。演化里没有摆烂这个概念，也没有励志这个概念，它只认一件事，谁活得下来。还有一件事印证了这个结构有多稳固。整个中生代的哺乳动物化石，科学家已经找出好几百个物种，但这些物种绝大多数的存续时间都很短，往往100-200万年就被同样体型、同样活法的新物种替换掉。换来换去，换的都是同一个框架里的租客。大框架没有变过，生态位没有扩张过，只是里面的住客换了一批又一批。这是一个被从外面锁住的系统，不是因为里面的生命没有活力，而是因为门在外面被扣死了，怎么折腾都出不去。这就是那个平行世界里哺乳动物的命运，不是被消灭，而是被永久地留在原地，一直体面地活着，一直出不去。在一个恐龙永远繁盛的地球上，哺乳动物大概率还会继续在角落里活着，物种数量可能不少，活得也算精致，但那个状态几乎没有改变的可能。那么顺着这个方向一直走下去，哺乳动物会变成什么样子？答案可能是感官越来越极端，但离人类越来越远。第一个方向是把听觉推到极致。你想一想今天的蝙蝠，它靠回声定位在黑暗里飞行。在一个恐龙不走的世界里，可能会出现比蝙蝠更依赖声波的夜行动物，它整个身体结构甚至社会行为都建立在回声之上。感官灵敏到我们今天根本无法想象的程度。第二个方向是往地下钻，像今天的鼹鼠，但更极致。几代之后彻底放弃视觉，
靠地面的震动来判断周围的世界。第3个方向是往水边靠，因为大型恐龙不太适应长时间的水中环境，水边反而相对安全，那里会长出一批半水生的专家。你注意这3个方向的共同点，每一个都是朝着更专、更窄、更深的地方走。他们会把某个角落做到极致，但一旦离开那个角落就活不下去。这里面没有一条路通向那种能造工具、能问问题、能坐下来讨论平行世界的生物。专精和聪明是两回事。一只把回声定位做到极致的动物，在它自己的领域里近乎无敌，但它永远不需要理解因果，也永远不需要把经验传给下一代。演化会把它推得越来越深，而不是越来越广。要回答人类为什么不会出现，你得先搞清楚人类这一边到底需要哪些条件才能出场。这不是1、2步的事，而是一条极长的链子，每一个环节都需要特定的环境压力去推动，少任何一环，链子就断了。第1环，大约6600万年前，小行星撞下来，恐龙灭绝。第2环，一批靠体型和食性优势活下来的哺乳动物，在随后的1000万年里迅速铺开。第3环，其中一只开始往树上发展，成为最早的树栖哺乳动物，也就是早期灵长类的祖先。你问他们为什么要上树？因为恐龙消失之后，地面上的竞争很快又激烈起来，新的猎食者填补了空缺，而树冠层相对安全，果子和昆虫都在上面。上树之后，为了在树枝之间跳跃，它们的2只眼睛开始向前移，形成立体视觉，用来判断距离。手指变得灵活，用来抓握。大脑也跟着发育，因为处理3维空间信息需要更多算力。这就是灵长类的起点。而这一切能发生的前提是地面的生态位已被重新填满，逼着一部分动物往上走。第4环，大约3000多万年前，一部分灵长类开始更多的在地面活动。早期的猴类和猿类出现，脑容量开始明显超过其他哺乳动物，这又是一次被逼出来的转变。树冠层的竞争同样激烈，一部分个体被挤到树下，在地面上生活，风险比树上高得多，单打独斗几乎没有胜算，于是群居变得越来越重要。群居又逼出更强的沟通能力，沟通能力反过来推动大脑发育，一个正向循环从这里开始。第5环，大约700万年前，气候发生变化，非洲的热带森林大规模退缩，草原扩张，树冠层的空间被压缩，一部分灵长类被迫走向开阔地带。这是人类演化史上最关键的一步，从树上下到地面。第6环，草原上视野开阔，天敌来得快，看得远的个体活得久，于是直立的姿态被选了出来。直立带来的副产品是双手被解放，可以用来携带、制作和使用工具。第7环，工具的使用反过来推动大脑发育，脑变大，又催生出语言、社会组织和抽象思维。人类就是从这里走出来的。你看这7环，没有一环是可以跳过的。你注意每一步的措辞，每一步都是被逼出来的，被天敌逼到要站起来，被生存压力逼到要合作，被群居的复杂性逼到要发展语言。没有哪一步是主动追求进化的结果，每一步都是在具体压力下做出的具体反应。而这一串条件你顺着数一遍：撞击、灭绝、辐射演化、树栖灵长类、早期猿类下地、气候变化导致森林退缩、被迫走向开阔地、直立行走解放双手。工具与大脑的正向循环，一共7、8环，每一环都不是必然的，都是特定条件下才会发生的事，少了任何一环，后面全部消失。现在把这条链子放回那个恐龙没有灭绝的平行世界里，第1环就断了。问题不在于恐龙会不会吃掉人类的祖先，而在于整个演化的前提条件根本不成立。恐龙牢牢控制着白天的生态系统，地面和树冠层都没有哺乳动物大规模占领的理由。更根本的是，
就算非洲的森林在某个时候真的退缩成草原，那里也不会有一群被压缩的灵长类等着被逼下地，因为灵长类这一支从一开始就不会出现。没有树栖阶段，就没有立体视觉和灵活的手，没有下地的压力，就没有直立行走，没有直立，双手就不会被解放，没有解放的双手，工具就无从谈起。这条链子不是断在中间某一处，而是从第一颗扣子起就没有被扣上。你还可以从另一个角度看这件事，人类这条路上每一步的推动力都来自外部的坏消息。地面变危险，所以上树，树上变拥挤，所以下地，森林退缩，所以走进草原，草原上看不见天敌，所以站起来。没有一步是因为祖先想变强。而在恐龙没有灭绝的世界里，这一连串坏消息一个都不会发生，因为那套系统本来就稳得不需要被打破。讲到这里，还有一个更深的问题要处理。很多人心里其实藏着一个假设，觉得只要时间够长，总会有某种生物朝着越来越聪明的方向演化，最终出现文明。但这个假设经不起推敲。演化没有目标，它只回应当下的生存压力。脑容量增大意味着更多的能量消耗。在资源有限的环境里，一只脑子大但吃得多的动物不一定活得过一只脑子小但省吃俭用的动物。科学家做过估算，人类的大脑大约只占体重的 2%， 却消耗全身 20% 的能量。这个代价高得吓人，你可以把它想成家里那台最耗电的设备，一天到晚开着，账单摆在那里。只有在收益明显盖过这个代价的特定条件下，自然选择才会推着脑子变大。而这些条件里包括工具使用，包括需要协作的群居生活，也包括必须靠脑子弥补身体劣势的处境。在一个恐龙统治的世界里，这些条件基本上不成立。聪明带来的收益永远盖不过它的成本。智慧不是演化必然会走到的终点，而是一系列非常特殊的条件同时成立时偶然长出来的东西。你可以换个角度来理解这件事。地球已经存在大约46亿年，生命已经存在大约38亿年。在这38亿年里，能建立文明的智慧只出现过一次，就是我们自己。不是2次，不是10次，是1次。你想一想，这说明什么？如果智慧是演化必然走向的终点，那么在38亿年里，地球上应该反复出现过多次智慧生命。不同的类群在不同的时间各自走上这条路，但38亿年只出了1次，而且这一次还需要那么多巧合叠在一起才成立。这件事本身就是对智慧必然论最有力的反驳。你再看看今天地球上现成的例子，章鱼有非常发达的神经系统，乌鸦会制作和使用工具，海豚的社会行为复杂到让研究者惊讶了几十年，但它们都没有走向文明。聪明的程度已经相当可观，但离真正意义上的文明还差着10万8千里，而且没有证据显示它们正在加速朝那个方向走。这就是答案。智慧不是演化的默认方向，而是需要一整套特定条件才能出现的一次意外。我们太容易把自己的位置误当成一条路的终点，但从38亿年的尺度往回看，它更像是一次极其偶然的转弯。讲到这里，你可能会想，那换一个思路呢？既然哺乳动物这条路走不通，恐龙自己会不会走出来？这个问题古生物学家真的认真考虑过，而且答案相当有意思。1982年，加拿大古生物学家戴尔·罗素做了一件当时引起不少讨论的事。他和同事一起认真画了一张假想图，画的是如果恐龙没有灭绝，而是继续演化下去，有可能出现什么样的智慧生命。他挑中的主角是一种叫商齿龙的小型肉食恐龙。你可能没怎么听过这个名字，但它在古生物学界相当有名，因为它身上有几条特征和人们印象里的恐龙很不一样。
你先想一想大众印象里的肉食恐龙、霸王龙那一种，体型巨大，脑袋相对身体偏小，前肢短的几乎派不上用场。商齿龙完全是另一个路数，它的体型不大，成年之后大概1.8米左右，体重50公斤上下，后肢结构灵活，2只眼睛的朝向偏前方，具备一定的立体视觉，也就是说它能判断深度。最关键的是它的脑体比，也就是大脑重量和身体重量的比值，在恐龙里面属于相当高的水平，接近某些现代鸟类。你把这几条特征列出来，再和早期人类祖先对比一下，确实能发现一些有趣的相似之处。两足行走，眼睛朝前，有深度判断能力，前肢具备一定的操作能力。罗素据此推算，如果商齿龙继续演化几千万年，可能会走向更接近直立的姿态，前肢演化成类似手的结构，脑容量继续变大，最终形成一种类人形态的智慧生命。他把这个假想的形象画了出来，那就是所谓的恐龙人。他有3根手指，眼睛很大，皮肤保留着爬行动物的质感，整体看上去比你想象中合理得多。你看那张画，第一眼真的会有一点不适，因为它确实长得像人，但皮肤又明显不是人的皮肤，眼神里有一种很难描述的陌生感，就像一个你熟悉的框架里面装着一个完全不同的内容。这个设想后来被叫做恐龙人假说，在古生物圈里被讨论了很多年，也启发了不少科幻创作。我这里要先把话说清楚，这个假说不是随便乱想的。罗素挑的物种是当时已知脑体比最高的恐龙之一，他用的推演方式也是当时演化生物学里常见的外推法。如果你只看那张图和那几条特征，它看上去相当有说服力，但如果你仔细推敲，会发现它有几个相当根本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大脑的绝对量级。你可能觉得脑体比偏高就意味着够聪明，但你要知道，这个偏高是相对什么而言的。商齿龙的脑体比偏高是相对其他恐龙而言，在恐龙里面确实算优秀，但和灵长类一比，差距仍然极大。人类的大脑占体重大约 2%， 而商齿龙的这个比值放在恐龙堆里算高，放在哺乳动物堆里就非常普通。罗素的推算需要一个前提，假设就是这个比值在接下来几千万年里持续快速增长，而这样的增长在演化史上并没有先例可以支撑。就算是灵长类的大脑演化，也花了几千万年才走到今天这一步，而且中间有过长期的停滞。你不能拿一个起点稍高的数值就默认它会一路往上冲，增长本身需要理由，需要持续的压力去推动，而那股压力恰恰不存在。第二个问题更根本，是演化的动机。演化不会为了变聪明而变聪明，它只回应当下的生存需求。商齿龙是一种小型肉食恐龙，在它所在的白垩纪生态系统里，它面对的竞争对手是其他更大更凶的捕食者，它的猎物是小型动物。在这种环境压力下，演化更可能把它推向跑得更快、爪子更锋利、感官更敏锐的方向，而不是脑子更大。变聪明的代价是每天要多消耗一大笔能量去养这个大脑，如果它带来的收益盖不过消耗，自然选择就不会朝那个方向推。你想一想商齿龙每天要做的事情，找到猎物，扑上去吃掉，然后找下一只。在这件事情上，跑得快有用，牙齿力有用，嗅觉灵敏有用，但懂得制定复杂计划，帮助非常有限。它不需要规划长期的分工，不需要发明工具，不需要在群体里协调几十个个体的行动，它只需要跑得快，咬得准。对于这样一种动物，没有理由去养一个消耗巨大、收益有限的大脑。在那种生存模式下，多出来的脑容量不是优势，而是每天额外背在身上的负担。换句话说，智慧在那个世界里根本不是一个有竞争力的解法。第三个问题是生态位。
就算商齿龙在某个时间点开始变聪明，它所处的世界仍然是一个被大型恐龙全面主导的世界。它不可能凭借一个刚刚开始变大的脑子，就在那个系统里翻身。人类的祖先之所以走上智慧这条路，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们处在一种被逼到角落的处境，体型不占优势，力量不占优势，在各种直接竞争里都处于下风，只能靠合作和工具来补。正是这种用脑子补身体的压力，推动了大脑的持续扩张，而这个前提在商齿龙身上不成立。作为一个合格的肉食恐龙，它本身就有相当不错的生存能力，不需要靠智慧来弯道超车，现有的方案已经够用了。演化没有理由去多养一个昂贵的大脑，而且更麻烦的是，智慧从萌芽到真正发挥作用，中间需要一段漫长的过渡期。在这段时间里，个体已经付出了能量成本，却还没有拿到回报。在一个到处是大型掠食者的世界里，这段脆弱的过渡期极容易被直接淘汰掉。当然，你可能会说，就算商齿龙这条路走不通，会不会有别的恐龙朝那个方向走？理论上不能排除，演化是一个充满可能性的过程，没有谁能100%排除某种可能。但问题在于，从现有的化石记录来看，我们已经认识了上千种恐龙，里面没有任何一种表现出脑容量持续变大的趋势，也没有任何一种的生活方式会推着它们朝智慧的方向走。可能性不等于0，但概率极低。况且，就算某种恐龙真的开始朝智慧演化，它要面对的困难也会比人类的祖先大得多，因为它周围的竞争对手都比它强壮太多。而智慧在那种生态结构里能提供的保护非常有限。这里还有一个旁证值得注意，就是鸟类。你知不知道，今天的鸟就是恐龙的后代？这一点在科学界已经有非常充分的证据支持。鸟类在演化意义上就是活到今天的恐龙，它们在那场灭绝里活了下来，然后又演化了6000多万年。这6000多万年里，鸟类演化出了乌鸦、鹦鹉这些相当聪明的类群，有的会制作工具，有的能理解简单的因果关系，但它们没有形成任何意义上的文明。这件事本身就说明，就算给恐龙这一支足够长的时间，走向文明也绝对不是一条必经之路。所以恐龙人是一个有趣的思想实验，但大多数古生物学家认为它的概率非常低，不是绝对不可能，而是在恐龙主导的生态结构里极难发生。这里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反例可以参考，就是今天的灵长类和当年的恐龙，它们的处境在某种意义上是镜像的。灵长类是在被压制的情况下被逼向智慧的，而恐龙因为完全主导了这个星球，反而没有任何走向智慧的压力，被逼到角落的那一方走了出来，坐在顶端的那一方原地踏步。你说这是不是有一点讽刺？这不是一个聪明物种战胜愚笨物种的故事，而是一个处境决定方向的故事。智慧不是强者的奖品，而是某些特定困境下的偶然产物。哺乳动物那边被压到出不来，恐龙这边没有压力，所以不必出来，两边通往智慧的路都被堵死了。在那个平行世界里，不管是哺乳动物还是恐龙，演化出智慧生命的概率都极低，可能不是0，但低到在讨论层面几乎可以忽略。这是大多数古生物学家和演化生物学家比较一致的看法，不是悲观的猜测，而是基于化石记录和演化逻辑得出的推断。现在把这条链子从头到尾再走一遍，你就看清楚了。从那块石头掉下来到你今天坐在这里，中间隔着一长串小行星必须撞下来，而且必须在那个时间、那个角度、那个位置撞下来。恐龙必须彻底灭绝，不能只是元气大伤。哺乳动物必须靠体型小、食性杂、夜行性这3样本事扛过那几年黑暗。它们必须在随后的1000万年里迅速填满空出来的生态位，其中一只必须走上树，
练出立体视觉和灵活的手。一部分必须再从树上下来，走向群居。非洲的森林必须在大约700万年前大规模退缩，草原必须扩张，某一只灵长类必须被逼到开阔地带，它必须直立起来，把双手解放出来。工具和大脑必须形成一个正向循环，而不是在半路上熄火。你数一数，这里已经是7、8个必须，每一个背后都是一件本来完全可以不发生的事，而且这些事不是各自独立的，每一个都建立在前一个的基础上。断掉任何一环，整条链子就散了。这不是一个巧合，而是巧合叠着巧合，再叠着巧合，每一层都可以轻易断掉。撞击点偏一点，恐龙可能就撑到了下一次气候变化。气候变化早一点或者晚一点，压力就不会正好落在灵长类身上。非洲草原扩张的幅度小一点，那一只灵长类可能就一直待在树上，没有理由下来。每一个环节都是一道闸门，而我们恰好把每一道全都穿了过去。这就是人类能坐在这里的真正原因。你可能会说，这不就是在讲我们很渺小吗？某种程度上是的，但它和悲观没有任何关系。换个方向看，你的存在本来是一件近乎不可能的事，但它偏偏就发生了。那些原本各自独立、互不相干的巧合，居然全部朝同一个方向倒了下去，最终在这个宇宙里造出了一个能够意识到这一切有多奇妙的存在。你就是那个存在。这句话我不打算说得更煽情，因为它本身已经够重了。你能听懂这一期节目靠的是6600万年前一次没有人计划过的偏差。人类习惯把自己当成演化的顶点，当成大自然漫长努力的目的地，甚至觉得宇宙早就为我们留好了位置。这种感觉不难理解，因为我们确实是这颗星球上唯一能提出这个问题的物种。但如果你把那条链子从头到尾看一遍，会发现我们坐在这里的原因不是演化一直朝着我们走来，而是6600万年前一块石头刚好落在那个位置，把原本的规则全部打乱，然后一连串原本各自独立的巧合恰好叠在了一起，最后指向了这里。如果那块石头稍微偏一点，今天统治地球的大概还是恐龙，哺乳动物依然缩在角落里。你不会存在，你读过的每一本书不会被写出来，你听过的每一首歌不会被创作，你爱过的每一个人不会出现，你好奇过的每一个问题不会被任何生物提出来。不是因为那些东西不重要，而是因为在那个平行世界里，根本没有任何一种生物具备提出这些问题的能力。那个世界很可能依然丰盛，生命依然多样，只不过其中没有任何一种生命会抬头望向星空，没有任何一种生命能把自己演化的历程讲出来，也没有任何一种生命能意识到自己存在这件事本身。所以这件事既不是必然，也不是奇迹，你的存在建立在一次宇宙规模的意外之上。6600万年前那个对恐龙来说的末日，恰好就是人类这个物种的起点。我们以为自己是演化的终点，但更准确的说法是，我们只是无数种可能性当中恰好被命中的那一个。换一块石头的轨迹，换一场灾难的强度，换一次气候变化的时机，地球完全可以走出一条完全不同的路，长出一个没有人类但同样精彩的生命世界。只不过在那个世界里，没有谁会知道这件事，而你知道这件事是因为那一长串巧合恰好指向了你。你能好奇本身就是6600万年层层叠加之后的结果。这个结论听上去有一点冷，但你把它想清楚，会觉得有一点奇妙，甚至有一点温柔。奇妙在于那么多巧合叠在一起居然真的成了，温柔在于你会意识到，只要其中任何一环偏向另一边，这份奇妙就永远不会有人留意到。我们是一次运气极好的抽签，而抽到的人恰好还能知道自己抽到了。今天就聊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一期有点意思，就点个赞支持一下，也欢迎分享给你
觉得会感兴趣的朋友。还没订阅的话，顺手订阅一下，后面我还会继续聊这一类话题。我们下一期再见。